所以那个世界很奇怪啊，那个世界不生不灭，一真法界，那是真的。我们这个世间假的，什么都是假的，假的，你就要把它舍掉啊，就要把它放下了。这个舍跟放下，不是说这些事我们都不去做了，不是这个意思。心里头决定不要牵挂这个东西啊，不是从事上舍，是从心上舍啊，心里面决定没有染着啊，也就是没有分别，没有执着，你在这一切法里面就得大自在了。这个看破放下是这么个意思，看破对于这些事实真相真的清楚，真的明白啊，看破之后是什么样子呢？看破之后啊，是对于设法界一真庄严。诸位要记住，十法界里就包括六道轮回啊，这个里面一真庄严，理事因果，你都清楚，都明了啊。这个看破就是明了，是这个意思。真的搞清楚、搞明白了，这叫看破了。放下去，再也不分别，再也不执着了。啊，入这个境界，你自己就得大自在。那么我们身体还在这个世间，在这个世间就可以恒顺众生，随喜功德了。啊，随缘啊，游戏神通啊，过佛菩萨的生活。不再过凡夫的生活了啊，凡夫的生活是苦恼啊，烦恼啊，佛菩萨的生活自在啊，快乐啊，这就是佛家常讲的破迷开悟，离苦得乐了，你就真的得乐了。所以一切苦都是对于事实真相不明白、不了解、不知道因果的一些理事所发生的。如果真的清楚、真的明白了啊，理事因果都清楚了，样样自在这个苦恼是连根都拔掉了。